过来要提醒咱的乡亲时代，落雨天塞车、骑车，拢比较看较无，一定要更加谨慎。这个台南的后壁区发生一件死亡车祸，19岁男大学生骑乌多摆载着女朋友，就是落雨无看到头前一台沙石仔车，转为沙石仔车后车道甲撞落，这撞一个是非常的吃力。这个男大学生是当场过往咯，好在的女朋友重伤送病院，嘛是救无倒来，两个人拢来亡生。那这个沙石仔车的驾驶当时并无停车来查看，伊车驶咧就走咯。警方随后离白河徛街找着人，伊讲伊并唔知影讲后壁去互撞着。后面的车辆翕到头前一台乌多摆，伫落雨天一直骑去，就伫路口要停红车灯的时阵，却直接撞对头前沙石仔车的车道。这件伫8月20下晡发生的车祸，伊就伫新德台1线台南后壁路段出代志，乌多摆龙头撞甲密密麻麻，骑车19岁黄姓大学生当场死亡，坐伫后壁女子重伤送医不治。但是沙石仔车驾驶伫当下并无停车来查看，驾驶称不知遭撞而进行驾车离开。肇事原因待厘清，并已报请检察官相验。可能是落雨天视线较歹。另外，这件发生伫屏东台1线，有一台轿车家己去撞到分隔岛，车顶5个人受伤送病院。驾驶表示讲，当时因为精神无好，才会来出意外。警方嘛呼吁，落雨天开车、骑车拢爱骑较慢的，谈头前的车嘛要保持安全距离，千万唔通疲劳驾驶，确保行车的安全。